大家好，我是安奎。今天是2024年10月20日，星期天。大家都知道啊，前几天中东出了一个超级大新闻，对于有些人来说呢是喜讯，但是有些人来说啊，可能就叫噩耗了啊。这就是哈马斯的最高领导人叶海亚·辛瓦尔被以色列的军队意外的打死了。我用"打死"这两个字，应该非常清晰的表达了我的立场，和观点了啊。这个恐怖分子，我说最后落得如此下场，只能说便宜了他了。关于他是不是恐怖分子，这个东西叫国际社会的主流舆论是没有疑义的。存疑的我说主要还在中东伊斯兰地区，生他养他的地方还有这个俄罗斯、中国、朝鲜，有一些人吧，我是非常肯定的，他是一名恐怖分子，而且呢是恐怖分子组织的重要头目。原因也很简单我说两条。一条，他多次针对平民发动无差别的攻击，并造成了平民的重大伤亡。我们远的不谈，最近的一次就是去年10月份，以色列的那个音乐节，上千平民遭受到了令人发指的暴力攻击、屠杀和绑架。这个辛瓦尔就是这次暴行的组织和策划的头目。第二条，拿平民来做挡箭牌，就拿自己人拿自己人做这个人肉护体、人肉护盾。尤其是这个辛瓦尔，他只要出现在公众场合，必然手中要抱一个小孩。你说他是真的爱这个小孩吗？我说不是的，因为他知道这个孩子是他的护体神器，是个神盾、盾牌。因为呢，以色列或者其他的反恐力量吧，因为他手中的孩子会投鼠忌器。最让我感到愤怒的一张照片是他让几岁的男孩拿着 AK-47在宣扬暴力。这种行为在我看来比恐怖主义更加可恶，这是一种赤裸裸的反人类的行为。所以我的观点一如既往，旗帜鲜明，打死这种恐怖分子是一件大快人心的事。我今天的这个节目并不是像其他自媒体节目一样，就是谈辛瓦尔被打死这个事。他毙命呢也好几天了这种事也不值得我拿20分钟一期的节目专门来聊这个事。我今天想聊的呢，是从辛瓦尔被打死的这件事，看一看这个在新的历史时期一种特殊的这个战争形态我说演变了一种特殊的战争形态。还有呢，就是中国舆论界一些反应折射了某些内在的东西。各位且听我娓娓道来。在聊这两个话题之前呢，我想大概说一下我对这个巴以冲突的背景的一个基本的认知吧。因为每次呢跟朋友在线下讨论到这个问题都要有些朋友还给我争论一番。我把我的观点先讲一讲，很清晰的、很简单的4条。第一条，以色列建国呢是2战后关于世界新秩序的国际契约中的一部分。同样呢，巴勒斯坦也享受到了这个权利，甚至呢，他们比以色列更优厚，条件更优厚。但是呢，巴勒斯坦人用实际行动放弃了。第二条，2战后以色列的崛起、强大和巴勒斯坦的落后、贫穷形成了巨大的反差。究其根本原因，就是今年诺贝尔经济学奖3位教授的观点：以色列的社会制度是包容性的制度，而巴勒斯坦的社会制度是榨取型的制度。大家可以看我上一期的节目专门说的就是这个。所以说到这个事，我还要专门提一个人，中国人民的老朋友，叫阿拉法特。我说他就是一个掠夺了自己国民无数财富的毒夫民贼。第3条，哈马斯的执政是巴勒斯坦人的选择。注意这个选择是民选，正儿八经的民主选举选出来的。所以我经常说的成年人既然选择了，你就要承担自己做出选择的代价。现在巴勒斯坦人就是承担代价的时候。最后一点，除恶务尽。中东恐怖主义的终极原因就是宗教，这个是其他所有信仰或者说不信他的人都视为这个邪教，都视为邪端，这个异教徒要搞这个肉身消灭的宗教不被彻底清算清除。包括这些政教合一的国家，这个最后不世俗化，还被这些宗教的教棍们
把持着世界永无宁日。以上啊就是我的基本观点，简单说说就4条，我也不展开说。想必这么一说啊，大家也都很清楚我对这个事情的态度和观点。关于开头说的辛瓦尔这次被打死，我说根本不值得过多的去评论，这是社会发展进步的必然。这种祸害平民、拿儿童做挡箭牌的人不死，当真世上没有公理了吗？所以他的死亡啊，对于我今天的节目来说呢，这是个引题而已。关于这个恐怖头目之死这个引申的话题啊，首先我说的就是新的历史阶段战争形态的变化。这个叫什么呢？从钢铁洪流到斩首行动，我非常认可斩首行动这种战争方式。这种方式简单点说，就是让那些挑起战事、让这个生灵涂炭的这个领导先走，让领导先走。战争的本质是什么？我们不从什么军事家、政治家这些角度来看啊，因为你也不是绝大部分人，也不是什么军事家、政治家，也不是居庙堂者。我觉得有一句站在平民的角度讲的话非常经典，就是战争就是一个平民的孩子去千里之外杀死另外一个平民的孩子，最后获利的呢是居庙堂者。当然你如果是居庙堂者，你肯定会反驳我这句话。但是你是一介草民，你还高喊着诸如叫宁可中华不长草，也要解放台湾岛之类的话，那你现在和未来所能遭受到的一切，可能就是你应得的。将来你遭受到一些报应，都不值得任何人同情。关于斩首行动这个具体的概念我就不多说了这个大家应该都清楚。这个东西呢，应该是美国人先搞出来的以色列的确把这个套路发扬光大了。按照现在这个趋势来看，以色列最近的一系列打法说不准就是我说的要改变未来战争的形态。让这种改变其实就是原先嘛是消灭敌人的有生力量，现在变成了让领导先走。你看以色列现在的一些精准的锁定式的打击，包括前段时间对这个蛰伏在伊朗的哈尼亚，对不对？进行了一次叫潜伏式的暗杀，还有就是用精准的制导导弹来轰炸无人机、轰炸机长途轰炸，包括上个月吧，用科技设备、BB 机、对讲机这种爆炸的方式，全面的来消灭敌方的大小指挥官。让领导们先走，敌人自然就树倒猢狲散了。你还真以为用什么教义、用什么思想武装起来的组织、武装起来的人是不可战胜的吗？这都是鬼话。我上期节目还说到这个朝鲜被韩国的无人机空投传单这个事，金三胖这个恼羞成怒，出人意料的呢，这个撕破脸皮，又是炸公路，又是放狠话。你说这是为啥？我说其中的原因之一就是感受到了要被斩首的威胁。韩国的无人机而且据说还不是军方的无人机，已经飞到了平壤金三胖的办公大楼的屋顶上空了。你说这个金将军怕不怕？我说如果将这种打法推广，以后如果要发生军事冲突，大家首先想到的都这么搞，那这个世界就会安静许多。尤其是独裁国家、威权国家的领导，那要天天如坐针毡了。因为二战以来所有的军事冲突没有一起是发生在两个民主政治国家之间的，开战的一方必是独裁或者威权体制。所以我说以后大家也别搞什么钢铁洪流、坦克、飞机长驱直入，什么导弹火炮齐发乱射了，全部来搞精准制导，锁定对方领导指挥部，一发过去让领导先走，这世界就太平了。当然让领导先走这是一种形象的说法，这背后呢要做的工作是远远大于传统战争的打法。说白了，这次相互较量的什么？较量的是科技水平，较量的是情报水平，更是我说是较量的文明程度。前两个大家好理解科技情报。我为什么说较量的文明程度呢？我拿这次以色列用 BB 机炸死炸伤无数黎巴嫩真主党的大小头目这件事来说大家也都承认这是以色列技术先进、情报准确，
但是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大家不要忽视，就是真主党的内部出了内奸。那如何收买真主党的这个人？我想除了金钱之外，还有一个重要的条件，极有可能就是给这个所谓的内奸啊，我给你一个身份，给你全家护照，欧美的护照，对不对？这些内奸一点都不傻呀，他们知道那个才是他这个是个好东西啊。这就为何有那么一句啊，你看那些嘴上说的此生无悔入华夏，你看他老婆要么在加利福尼亚，要么在北欧加拿大，最差也得是澳大利亚。扯远了，回到正题啊。有这个辛瓦尔之死，我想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以后啊，要让这个叫什么领导先走的这种斩首行动，成为未来军事冲突、未来热战的首选的这个套路，最好成为规定动作，这样世界啊可能就会和平很多。关于辛瓦尔被打死引申的第二个问题呢，我想说的这一句话叫什么呢？叫打死的是辛瓦尔，分裂的是中国人。辛瓦尔这个恐怖分子被击毙啊，在中国的社会，我说又一次产生了深刻的分裂。在中国网络上啊，涌现出两种鲜明的声音，一种声音像我一样谴责哈马斯的暴力行为，认为其针对平民的袭击是恐怖主义，所以打死这个辛瓦尔啊是严惩这个恐怖分子的一种手段。另外一种声音呢，坚定的支持巴勒斯坦，将哈马斯的行动视为抵抗占领的合法斗争。所以有人啊把辛瓦尔之死视为这个烈士牺牲，用牺牲这个词，最后把它视为烈士。我说啊，这两种立场的对立啊，不仅仅是中国舆论界对中东局势的不同解读，更反映了中国人啊在中东局势国际冲突上的一种阶层的割裂，一种舆论的割裂。我说啊，中国大陆虽然距离巴以冲突数千公里之外我看到的呢，辛瓦尔之死的影响没有仅仅停留在地缘政治的层面。我刚才讲了，中国国内的舆论场深刻的分歧，大家这个斗的这个也是你死我活。应该讲从传统上来说中国人对巴勒斯坦的支持呢是由来已久的。我刚才呢还特地提到了这个中国人民的老朋友之一叫阿拉法特。其实我刚才也讲了，不折不扣的大肆挥霍民脂民膏的毒夫民贼。如果你们不信的话你们自己去找一下一些资料，他在美国在欧美有多少资产。但是呢，在官方的宣传和包装掩护下，用他们厚颜无耻的话说，就是从历史和人道主义的角度出发，巴勒斯坦的斗争是反抗压迫，是追求自觉，是正义事业。所以呢，中国必须支持巴勒斯坦。但是我要把这个复杂问题简单化，不扯这些历史人道。中国政府传统上为什么支持巴勒斯坦？主要原因就是巴勒斯坦是反美的，他们是美国的敌人，他们是这个反对我们的这个中国的这个敌对的阵营的。所谓的有些人相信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嘛。但是你只要细细的研究下中东的局势，特别是近年来发生的一些事，你说巴勒斯坦这些国家真的把中国当成好朋友，当成盟友了吗？我说显然不是的。你只要对这两个字有所了解，叫东突，你只要对东突这个事有所了解，你就知道这些国家真正的态度是什么，对中国的态度是什么。更何况哈马斯这些极端组织用武装暴力的手段来对付平民，大肆屠杀平民，其行为绝对不可能带来解决冲突的希望，只会制造更多的仇恨，只会更加破坏世界的和平。我还要再提一下去年哈马斯对这个以色列平民发动的音乐节的袭击，在那个音乐节上打伤了1000多名各国民众，不单单是以色列的公民其中还包括了几位中国公民。我后面还要说，绑走了250多位，至今还没有全部释放。你说对于这种行为，我们在中国的社交媒体平台上，微博、微信、抖音上，还有相当一部分人不顾正义与人性，不顾公理与道德，疯狂地为哈马斯的恐怖主义袭击洗地、喝彩、叫好，
死命的挺哈马斯要继续战斗下去。终于在前几天啊，我说把辛瓦尔给挺死了。这个恐怖分子被打死，我看到有些人竟然叫如上考妣。你几乎啊可以在任何一条关于辛瓦尔死亡的消息或者视频下面，都可以看到他是什么人民英雄，他要永垂不朽之类的孝子贤孙之语。甚至啊，我看到有一个啊，我要点名啊，有一个叫网络大 V 叫郭松明，他还把这个杀人如麻的恐怖这个大亨、恐怖主义这个叫头目与抗日英雄杨靖宇烈士相提并论，称其为时代英雄，是为全人类自由而解放而牺牲的人。我说啊，真的是病得不轻。你是不是觉得我就是说一说骂一骂这些人啊？哎呀，说一说也要吐槽，但是呢，我也不是专门就是开一期节目来骂这些人。我觉得啊，刚才说了，也因为这个根本就不值得啊，因为这些人是没有救的人，这些人啊根本他就没有接受真相的能力，根本就没有从真相中思考事物本质，然后去呢反思的能力。你像我刚才说的那一句啊。你看到身边现在多少此生嘴上说的此生无悔入华夏，然后加在加利福尼亚的现象，只要你稍具观察和反思能力的人，也会在心里面问几个为什么，他们为什么会这么说，为什么会这么做，然后你就要开始思考自己接受的教育，这些是不是个洗脑教育，是不是正确的教育，自己是不是已经被忽悠瘸了。但这些人反思了吗？根本没有吧。所以我说啊，没救了，这些人没救了。也有人可能会问啊，既然这些辛瓦尔人，我刚才说啊，叫孝子贤孙们这么执着，那么如果有机会呢，他们会不会追随辛瓦尔们的脚步而去？我说啊，你这么想也就太高看这些人了。有一说一，辛瓦尔作为哈马斯的最高领导人，最后没有离开加沙地区，那是和以色列的军人战斗到最后一刻的。这个东西已经超越了很多恐怖分子的头目了，尤其是那些躲在卡塔尔、躲在伊朗的头目，在这一点上，辛瓦尔绝对比他们强，这是不争的事实。这个也是有一说一。当然啊，是不是故技被精确打击，没有办法及时转移，这也不好说。但是最后的事实摆在哪，辛瓦尔的确是为了自己的信仰战斗到了最后一刻，这个没得说。但是我们回到这些孝子贤孙们呢？我说这些人啊，没有利益的时候，满嘴都是正义、公理、人性；一旦有了利益呢，他们也就只剩下满嘴的正义、公理、人性了。我说他们的结局只有两个，一种是脑子不笨的，这个一旦有机会，他们就开始忽悠傻子们，挣流量、变现啊，挣钱；另外一种是真傻的，天天就沉浸在对欧美西方、日本、韩国的仇恨中。我说啊，这些人最后的结果也很简单，在挺谁死的这种情况下度过他们悲惨的一生。我这里还要再提一下啊，如此多的为恐怖分子扩伤的声音，为何在中文的网络上会大行其道？究其原因啊，还是中国官方的默许和纵容，以大陆政府对网络舆论管控的力度，想要封杀类似的，我说这种反人类、反文明的网络言论啊，那简直是分分钟的事情。但是事实上我们也看到结果了，对不对？所以说这就是政府摆明的态度。最后我还要再说一个事啊，去年以色列这个音乐节大屠杀的事件中，我找了半天啊，看到最准确的消息，应该说至少有4位中国公民遇害，也就是在这个辛瓦尔组织的啊对平民发起的大规模的屠杀中遇害。这4位中国公民啊，可谓是惨死异国他乡。还有呢，接近10位这个中国公民受伤被绑架。但是呢，这件事国内的官媒却一直叫讳莫如深，没有任何报道。直到以色列这次啊，为恐怖分子袭击中死去的每个人升起一面他们的国旗，我们才看到啊有中国的国旗升起，才知道啊确信啊有中国的公民遇害。要我说啊，这个事情无论你怎么洗，我觉得啊都实在有点太过分了。好，
感谢大家收看收听今天的娓娓道来之视频节目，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您的支持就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谢谢大家。